所谓何大空不因苦，何大空执着空啊，错了。佛在大乘经跟我们说，真空不空啊，这个意思现在我们搞清楚搞明白了。为什么说真空不空？说是真空，因为它没有三种现象叫真空。那为什么说不空呢？它本自具足啊，具足什么？具足万法啊！慧能大师开悟末后一句：“何其自性，能生万法。”这不空啊！啊，设法界一真庄严是从它变现出来，所以它能生能现。但是它真的什么都没有啊，它不是物质现象，也不是精神现象，也不是自然现象，所以说它真空啊，真空不空，妙有非有。妙有什么？我们先前所接触到的六根接触到的能接触到的是我们的六根，眼耳鼻舌身意，所接触到的是六尘，色声香味触法啊，前面五根跟五尘是色法，用现在的话说物质现象，第六意识跟法尘是精神现象。能生能现，所生所现那是自然现象。啊，科学把这个宇宙万有归纳，不外乎这三大类的现象啊。这三大类的现象，自性里头没有，自性不属于这三种现象，没有这三种现象，但是自性语言能现这三种现象，能生这三种现象，所以说真空不空，妙有非有，妙有就是一切有，就是三种现象，三种现象虽然是有，相有心没有，所以当体皆空啊，了不可得了。啊，不要以为相是真的，相是假的，啊，真正觉悟了，明了了，相是假的，不再执着了，不再分别了，啊，你才能够做到随缘妙用。啊，随缘妙用啊，就是普贤菩萨实愿里面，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，众生你喜欢什么做都好。啊，菩萨有没有意见？菩萨没有，为什么没有意见？万法皆空，了不可得。菩萨的心永远是清净的。啊，菩萨心底干干净净，什么都没有，他的大自在啊！啊，凡夫的心里头千头万绪，古人所说的理不清呢，这杂乱的现象啊！啊，理不清杂乱现象，全是空的，没有一样是真的。啊，只要你肯放下，真正看破了，放下了，你就跟佛菩萨一样。
啊，这个时候心是什么呢？这经上讲的，你的心是清净平等觉。啊，清净平等觉是我自心的，是我本性的。啊，所以对于空有的定义要认识清楚，不能误会，误会这就是好大空啊，不因果啊，以为没有因果报应。啊，还有不少人也认为因果报应是迷信啊，不合科学，那就是茫茫荡荡着火着洋火了啊。对自己来讲的时候呢，招来的病痛啊，这是你个人的洋火，招来的邪知邪见，邪知邪见是引导你到三途去的，特别是到地狱啊，引导你到地狱，堕到地狱那就是灾祸了啊。对我们的环境来说呢，这个祸大空波因果满满当当招殃祸，就是社会动乱，社会的秩序失常了啊。再就是居住的环境，山河大地不坚固了啊，山河大地会带来许许多多的灾病与我们起心动念有密切关系啊。